我们这节课呢来实现一个播放闹钟的界面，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activity， 我们可以称为 play alarm aty， 然后呢让它是继承自 activity。我们重写一个 onCreate 方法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需要一个音乐。音乐我们打开 Resources 目录，然后呢，新建一个文件夹。这个文件夹呢，我们叫做 RAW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拖进来一个文件。我们在这里呢，已经弄好的一个这个音乐文件，我们可以把它给拖进来。其实这里呢，如果说你的这个应用程序设计的比较完善一点呢，你还可以除了播放你自己配的音乐之外，还可以播放系统的铃声，以及还有很多可以比如说可以选择一个自定义的铃声。那这些功能呢，咱们大家呢就可以自己来完成了。好，我们在这个 onCreate 方法里边呢，来写一个音乐播放器。我们使用的是一个 Media Player MP， 我们使用 MP 点什么呢？ MP 等于 Media Player 点 Create， 然后通过一个资源来进行创建 R 点 RAW 点 Music， 我们通过这个资源来进行创建。然后呢，我们立即呢就对它进行一个播放 Start。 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在 onPass 这个方法里边呢，我们在 onPass 方法里边呢，对它执行一个 Finish 的操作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执行一个，再重写一个这个方法，叫做 onDestroy。在 onDestroy 方法里边呢，我们让它执行一个 MP 点什么呢 ？Stop， 然后呢 MP， 然后 MP 点 Release， 把它彻底的释放掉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这个播放闹钟的一个界面。我们同时呢还给它配一个布局。我们新建一个 Android XML file。我们的名称呢可以称为是一个 alarm player aty 吧。好，它也是一个这个 liner layout 也可以。好，我们来写一个这个文本 text view with 等于 fill parent height 等于 fill parent height 好等于 fill parent 吧。然后它的 text 等于 play sound。我们在这里呢其实也就是呈现一个这个标记，指明是出现在一个闹钟的一个界面就行了啊。之后呢，我们指明它的一个属性叫做 gravity， 对齐方式等于 center， 居中对齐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指明它的 text appearance 问号 text appearance large。 好，我们打开这个 graphical layout， 可以看到在这里呈现一个 play sound 的一个界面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回到这个 onCreate 方法里边，通过在这里 set content view r 点 layout 点什么呢 alarm player activity。 之后呢，我们为了能够启动这个 activity 呢，我们需要在 Android manifest 文件里边来进行一个注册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里点击 add 一个 activity， 然后在这里呢，我们选择自己的这个组件。好，我们选择这个 play alarm activity。
之后呢，我们打开它的源代码，在这里它新添加进来的这个 activity， 我们指明它的 screen rotation 等于 portrait， 它只有直立的这么一个状态。好，然后我们在 alarm receiver 里边，通过在这里呢创建一个 intent i 等于 new intent。context 呢就是这个 context， 然后要启动的类的定义 play alarm activity class， 然后呢我们给它设置一个启动的一个模式add flag， 我们使用 intent 点 flag activity new task， 我们创建一个新的任务。然后呢 start 我们通过 context 点 start activity i OK。 好，那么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呢就可以来启动这个 activity， 而且我们的这个 activity 在启动之后呢会播放这个音乐。好，然后我们来运行一下这个应用程序，我们把它给运行到我的这个三星手机上，然后我们点个 OK。好，此时呢，我打开这个闹钟界面，然后添加一个闹钟，我们把它添加到下1分钟，设定好。好，我们稍等一下，这个闹钟就该会执行了。好，此时呢，这个闹钟执行了。我们来打开这个 DDMS 给大家截一个图哈。好，咱们大家应该可以听到我的这个手机的声音了哈。我打开这个截图，我给大家看一眼。你看它启动了我们的这个 activity， 我把它给旋转一下，启动了一下我们的这个 activity， 我们呈现一个 play sound。 好，这是我们的一个闹钟的程序就已经这个完成了。好，我们这节课呢到这儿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